谁说国际学校有钱就能读，我就跟谁急。好的国际学校英语不过关，那根本就进不去。我是三月末来续我的马来西亚的第二家园的手续，顺便呢带孩子考察一下学校，没考虑现在就去读。本来呢就是给我一个上海的粉丝问他的13岁的女儿来读国际学校的问题，问了两所好的国际学校，一听英语基础不好，人家直接拒了，并且说孩子13了，我们16岁就申请大学了，你英语基础不好有点来不及。我计划呢我的孩子是初中学习不好再送出去，去了才发现孩子越大国际学校越难考，5岁以下的小朋友呢是不需要考试的。我家这个6岁了，说是去了就是2年级。这次过来呢是申请了3个学校考试，其中2所非常难进，所以说什么孩子学习不好啊送出去的理论根本就不成立。比如说这个花园国际吧，去年毕业150多个学生，60%的孩子考入 TOP 前100的大学，20%考到了 TOP 前10的。哎，人家要的是世界名校的升学率，所谓出国留学都是国内读不下去的学渣的理论，我也不知道是哪里听来的。所以呢我们做家长的得像小马过河一样，必须亲自过去看看孩子教育呢是大事儿，千万别道听途说。